下午好，欢迎各位莅临由马来西亚东吴先锋大学中华文化学会与华语辩论社联合主办的第四届东吴先锋大学国际大专华语辩论赛的初赛。我是今天的大会主席陈倩怡。首先让我为大家介绍今天的交战双方。坐在我右手边的是正邦理科大学，一面陈永志同学，纯化学系三年级。二面黄宇轩同学，电脑科学系一年级。三面尤佳颖同学，药剂系二年级。四面郑传恒同学，药剂系二年级。大家理科大学向各位问好。而坐在我左手边的是反方，马来西亚国立大学，一面张佳琪同学，法律系一年级。二面林锦宏同学，法律系二年级。三面郑化坚同学，法律系一年级。四面张锦辉同学，法律系三年级。大家国大向大问好。接下来给大家介绍另一组关键人物，就是坐在我正前方的评审团，他们分别是陈静辉先生，是一位职业律师，前马来亚大学辩手，第12、13届全国大专辩论会冠军，第6届中华杯冠军，王者归来国际巅峰之战冠军。黄传龙先生，辩论爱好者，曾担任多场大专辩论赛评审，也是本届的审题顾问之一。福凯杰先生，中华杯大专华语辩论赛发起人之一，自1999年起多次受邀担任各中学及大专华语辩论赛审题顾问及评审。在现今的社会，每个人都会在生活的鞭策下不断的成长，有些人会在受到别人批评后改变，而有些人则是会在自我反思后蜕变。究竟缺乏公开评议对社会的伤害更大，还是缺乏自我反思对社会的伤害更大？让我们看看双方辩友对今天的课题有什么看法。正方的立场是缺乏公开评议对社会的伤害更大，而反方的立场则是缺乏自我反思对社会的伤害更大。在此做个有关于铃声的提示，每位辩手在发言时间剩下30秒时，大会将以一声铃响作为提示。发言时间完毕时，则以两声铃响作为提示。辩手需立即停止发言。在比赛开始之前，容许我做出一个小小的请求，请大家把手机调至静音模式，以便比赛能够在无干扰的情况下顺利进行。谢谢大家合作。此外，辩手在赛会时不得展示预先准备好的图表、大字报、书籍等，在发言时不得做出人身攻击。现在，我宣布此次比赛正式开始。有请正方一辩为我们开篇立论，时间为4分钟，有请。谢主席，大家好。人类选择了群居生活，形成了人类社会，为的是集合力量，让人类不断发展进步。愿意公开评议的社会，意味着面对公共课题，大众会主动参与讨论，分享信息与观点，共商对策；而愿意自我反思，则意味着会自觉主动去总结过去的经验，对自己有要求。讨论缺乏何者伤害更大，就要看少了何者会让社会停滞不前，断送社会发展。我方认为缺乏公开评议对社会伤害更大，原因有二。第一，缺乏公开评议不能全面认清社会的真正需求，不能落实均衡发展。
社会要全面发展，多角度的剖析，集思广益，才能认清社会的真正需求。自我反思的角度取决于自己追求和重视什么，但清楚自己需要什么，不代表认清社会真正需求。受到自身认知的约束，在既定思维里打转，只是片面看待问题，更难保忽略他方利益。就好比坚信军事力量越强才能保障国家利益的，不会因为自我反思就突然放弃研发核武。相信只有经济增长才能带来国富民强的国家领袖，不会因为自我反思就突然愿意放慢发展步伐，因为没有环保与经济并行的双赢方案。其实有了自我反思，因为缺乏信息的多面性，管中窥豹，难以为社会均衡发展贡献更大。相反，缺乏公开评议，少了各方舆论，少了外来信息的不断冲击，无法认清全局，少了大家相互认清彼此需要的平台，偏见与误会依旧存在。公开评议才能让大家通过各方表态认清更多客观事实，相互鞭策与提醒，让社会均衡发展。因为公开评议，理清国防再重要，核武也不能要，国际安全才是共同诉求。因为公开评议，我们才发现穆斯林也可以站出来为拆除十字架道歉，减少偏见。缺乏公开评议，只会让社会发展倾斜一方，无法认清真正诉求，了解全局，发展失衡，伤害更大。第二，缺乏公开评议，难以聚焦统一方向，社会弊端不会被纠正，停滞不前。人类社会能否向前迈进，取决于能否达到集体进步，而共同奋斗目标是追求集体进步和有效解决公共问题的前提。问题人类社会不能做到人人是圣人，而自我反思更受限于个人经验、智慧与利益考量，对自我的追求不能有统一的高度，难以实现集体奋斗。你可以要求自己守法，但不一定关注干净选举；你可以要求自己不偷懒，但为什么就要关注吸毒公害？相反，公开评议象征着我们的事必须我们来解决的政治理念。所有对公共课题都有责任也有权利。公开评议从媒体报道到社会集体监督，让社会不公无所遁形，让大众获得相应的讯息，从而对同一课题有同样的视角，凝聚公共力量，拨乱反正。没有公开评议，难以聚焦同一课题，更难找到理由实践集体奋斗。社会个体只是各自为政，力量分散，社会弊端更不会被成功纠正，也不会有向前迈进的一天，对社会伤害更大。所以综合两点，我方认为缺乏公开评议对社会伤害更大。谢谢各位。谢谢正方一辩，接下来有请反方一辩或反方二辩针对正方一辩进行质询，答辩方只能作答，不能反问，而质询方有权在任何时候终止答辩方，时间为两分钟，有请。大家好，对方辩友你好。你好。对方辩友，请问公开评议是多元资讯的来源吗？不仅如此，还有大家共同讨论。好，那就是多元资讯的来源，对不对？多元资讯来源加大家一起共同讨论。好，那除了公开评议，我们还可以通过教育、报章和各国的交流，我们可以得到多元的资讯。请问对方辩友赞成吗？那请问多元信息就在公开评议上，我们还能够做到这一点。好，那我们以报章来谈，那媒体报道是针对某一个课题进行真实的报道，请问那是公开评议吗？它是公开评议的体现啊，所以大家看了报章过后，然后进行讨论。对方辩友，那不是公开评议，公开评议是大众对一个课题进行讨论或就是公开评议，所以还有报道，还有报纸这样子的出现，新闻出现。好，那姑且我们 OK 好。那对方辩友，除了公开评议，其实如果我们通过阅读之类的，我们得到这些资讯，那请问这些阅读是不是资讯的来源呢？当你知道一些资讯本身，你觉得它不足，你要通过这一点，我们可以认为。好，那如果我们读一本课本不够，我们读两本课本，读两本课本不够，读三本，那这会不会导致我们得到的资讯多元化呢？好，那公开评议不是资讯来多元资讯来源的唯一管道。好，来下一套问题，请问对方没有通过公开评议会综合多人的意见吗？可以啊。好，那如果每个人都从本位出发，那
他们的意见如何被综合呢？所以大家就会讨论达成共识啊。好，请问公开比例如何一定会达成共识呢？对于民企缺乏公开比例，大家一言堂，你只说你的，你只要你的观点存在的话，对方并没有否认公开比例的重要性，但是我方只是想了解，当公开比例出来之后，为什么人们突然觉得自己的利益没那么重要了？突然就觉得好，他的利益比较重要，他就顺从呢？要讨论。好，谢谢。谢谢双方辩友，现在让我们来听听反方一辩是如何剖题立论的，时间为四分钟，有请。谢谢主席，大家好。今天首先我们和对方辩友达成第一个共识，就是公开评议固然重要，但它并不是唯一一个多元资讯的来源，所以公开评议是可以被取代的，缺乏它并不会对社会伤害造成多大的伤害。接下来先与大家界定几个概念，缺乏是指有但不足够的状况，公开评议指的是对某种社会议题进行批评和讨论，自我反思指的是对某件事情进行反省与检讨，所谓的社会伤害指的是没有办法修复，使社会止步。各位，在这资讯爆炸的时代，我们可以一直懂天下，轻易通过网上爆炸和教育得到不断更新的资讯，这个存在着无数公开评议的社会里头，值得我们去反思的是，为什么还会存在着如此没有办法被解决的如此多没有办法被解决的问题。因此要判断何者对社会的伤害更大，就得判断何者可以改变社会，引领社会走向美好的未来。我方认为缺乏自我反思对社会伤害更大，原因有二。一，公开评议把矛头指向他人，自我反思检讨自己才能意识问题的所在。在这个充满公开评议的社会，人类倾向指责别人的过错，反之自我反思可以发现自己的过错，进而改进问题。因此缺乏自我反思使到问题没有办法被正视，对比起缺乏公开评议而无法达到的集思广益，对社会的伤害更大。面对再多的公开评议，掠杀海豹的问题依然有增无减，那是因为人类在掠杀海豹残忍的同时却忘了自己对海豹品质产品的需求，才是带来这问题的罪魁祸首。社会总是在批评政府在环保课题上做得不足够，却忘了自己在刷牙时永远都不关水，忘了自己在出门前永远都不关灯。人类在面对问题时永远都不会觉得问题出现在自己，一昧的推卸责任，根本不会意识到真正的问题所在，无法改进。相反的，缺乏公开评议或许无法让问题浮于表面，无法让我们发现有问题，可是这样的一切不只是公开评议可以做到的，教育、阅读，甚至是当自己陷入其中的亲身经历，都能帮助我们发现问题的所在。因此缺乏自我反思对社会伤害更大。二，自我反思才可以根除错误的行为，缺乏自我反思让问题不成间断，因此伤害更大。面对问题时，公开评议可以暂时减缓问题的严重性，但唯有自我反思才能直接根治问题。中国毒奶粉事件引起全球关注，在众多舆论压力下，厂商怀疑问题的毒奶粉下架，纵然是负责任的行为，但是公开评议并没有让食品安全问题得到根治。即便毒奶粉事件已经解决，食品安全问题依然层出不穷，地沟油、塑化剂、假鸡蛋和一新食品不成间断。唯有靠人类的自我反思，问题才能一劳永逸的解决。同样的，面对新马泰、三国的不断平移，印尼烧发事件不成间断，即便印尼政府下令禁止烧发还是每一年都会重演的。因为再多的公开平移，农民的本位主义把自己的利益最大化的态度导致问题无法解决，唯有农民自我反思放下自己的利益，问题才能根治。由此可见，公开平移暂时减缓问题，自我反思永久根治问题，缺乏自我反思对社会伤害更大。好，谢谢。谢谢反方一辩，有请正方一辩或正方二辩对反方一辩进行质询，答辩方只能作答，不能反问，而质询方有权在任何时候终止答辩方。
时间为2分钟，有请。对方您好，跟您方确认几个概念一下。您方认为自我反思指的是反省跟检讨，对不对？对。好，是一种自觉性还是有他人影响？它可以是自觉性，也可以他人影响。那我想请问了，我们说只要我能够守纪律，即使我妈妈帮我守纪律，也叫做自律吗？还是叫他律呢？这叫自律。还叫自律？这叫自律，由妈妈帮你守，妈妈引导你守纪律。哦，这是妈妈提醒你，提醒要自律，对。所以这是他律的体现。好，所以我们看到，当别人引导我们守纪律，这叫他律的情况底下时，为什么由他人引导你进行反省和检讨本身，这叫做自我反思，而不叫做他人提醒？对方辩友，我明白这公开评议是提醒的这个效果。我刚问的是，为什么他不是这样子的体现？可是我们到最后还没有改正这个错误。好，交代，谢谢。还是要进行自我反思。好，可以。对，对方没有交代不出，所以对方没有底下你要理清的一件事情，就是由他人引导你进行反省和检讨的话，不能归功于向自我反思而叫他人提醒。好，再来想请教对方辩友，想请教一下，您方认为今天公开评议的情况底下，多元资料其实是不分属的，对不对？可以，多元的资讯还是可以通过公开评议得到。可以，这样子请教一下，在我们在缺乏公开评议的情况底下，比如说我们朝鲜，它的信息本身是由它政府控制的，在这种情况底下的时候，会不会有多元资料的出现呢？好，如果这样子的情况下，多元资料是没有办法的。好，谢谢。所以看到吗？公开评议的情况底下，多元资料的出现就是在于公开评议的体现。好，再来想请教一下，想请教对方呢，您方认为今天公开评议的发生，一定是要自我反思，还是还可以其他形式？比如说，我已经被政府打压，这是我进行反抗，叫做自我反思吗？这如果要有一个公开评议的出现，是对人类必须自我反思。所以我问的是，除了自我反思以外，反抗算不算？谢谢双方辩友，现在将由正方二辩为正方的立场发言，时间为2分钟，有请。谢谢。三点，第一，对方今日是在错误诠释辩题，提醒到自我反思。其实自我反思和我一般人所谓的反思和受他人提醒，其实不同的概念。不同在哪里？就是自我两个字。我方刚才已经很明显举出一个例子，就是自律和他律概念明显分别，就是一者是靠自己自觉性的控制自己自律，一者是靠外人通过管教和鞭策督促来让你律己。因此，自律和他律本身有决定有概念性上的分别。同样，自我反思和反思和受他人提醒都是不一样。再举个例子，今天我说我本身我由别人来喂我吃饭，我总不能说喂我吃饭后饭进我口是因为我咀嚼我消化，所以吃饭过程中我是独自靠自己的能力进行吃饭这个动作。就是，所以到了今后之后，请各位再跟我方探讨说，您方自我反思是通过他人提醒所来导致，而是您方要到什么时候通过自觉性的做得到这一点？第二，对方认为说公开评议其实无关于资料的多元化，您方觉得缺乏公开评议也可以有资料信息，但是我刚才举出朝鲜例子，明确告诉大家，一个没有公开评议是什么现象？就是所有资讯由一方掌由一方掌握，他要给你什么资讯全由他决定。所以说是没有公开评话，他给你要读什么书，你只能读那种书。如果不想读其他书，你就得付上代价。因此，在一个没有公开评议的社会，是更加没有热闹，是只有单元资讯流通，正同朝鲜这种的专制国家。第三，今天我们再出现另外一个问题是，对方认为要公开评议就有自我反思，实际不然。很多人站出来公开评议，不等于说有反思过后，而是他因为他本身他利益被剥削，他只站出来反抗而已。然后站出来反抗，何以能等同于说就是自我反思呢？动物也能够为了它生存而站出来反抗，能够说动物也会自我反思吗？基于上三点，我觉得说对方立场不能成立。谢谢。谢谢正方二辩，有请第一轮质询环节没有进行质询的反方一辩或反方二辩对正方二辩进行质询，答辩方只能作答，不能反问，而质询方有权在任何时候终止答辩方，时间为2分钟，有请。麦克风测试，对方你好，好，想请问你呢，今天我反省和检讨我自己的过错，能不能解决问题？
反省自己的过错，这是另外一个概念。今天我本身抱持一种反省后，我是否会往社会所想要的方向？我问题很简单，今天自我反思能不能解决问题，就这么简单，能还是不能？不必然的。不必然，所以是能，是不是？不是，我方能给你解释为什么。所以对方辩友，您是完全否认吗？我方现在给你解释为什么？不，对方辩友，我问题很简单，今天自我反思是完全不能解决问题，是不是？我个人认为，我想修正的好，不等于社会希望的，我要去。好，所以是某些情况是能的，谢谢对方辩友。然后今天对方辩友，今天您说只有透过公开评议，我们才有多元角度，对不对？是。那么今天我独自一个人去旅行，看到全世界的不一样，我能不能有多元角度的思考？这可能是一种，但是可能啊，是没有，所以公开评议不是多元角度其中一个管道。所以问没有，今天林芳告诉我自我反思，不要用他人引导，对不对？不好意思。今天您说，待会我们不要解释他人引导我们自我反思，对不对？是。那么今天我自己读新闻，我自己看到新闻里面受到刺激，我能不能自我反思呢？你可以，但是我发现好，谢谢对方辩友，所以透过新闻，我可以自己刺激我头脑自我反思的。然后对方辩友，今天林芳也告诉我们，今天单元在朝鲜，我们看到是单元的资料流通啊，对不对？是只有单方面的阐述。所以它是朝鲜是一个负面的例子。能宣发公开评议啊，对对对。那么今天我方告诉你，今天希特勒他有没有自我反思？可以，他反思。好，所以希特勒也是负面例子，所以今天是负面例子，不能拿来讨论。为什么不能叫宣发公开评议本身就是负面吧？不对，对对对，今天公开评议有他的好啊，对没有？宣发公开评议好，对吧？对，我说对，公开评议有他的管道。不好意思啊，今天公开评议有他的好处，自我反思有他的好处，你发现？但是缺乏就是负面的概念，是的，没有。所以今天我们说希特勒也是缺乏公开评议，所以我们双方都有坏的例子，不要拿来讨论。谢谢双方辩手，接着由反方二辩为反方的立场发言，时间同样为两分钟，有请。谢谢主席，大家好。今天对方辩友试图否认自我反思是能解决社会伤害的唯一管道，因为今天他想，对方辩友他想用可能不同的情况来解释，而今天我方想确认跟大家确认的是，自我反思是能够解决问题的。第二，今天我方也透过我方咨询告诉了大家，不是透过公开评议才有多元角度的。今天我读新闻，我自己阅读书本不一样的书本，我自己旅行，我自己亲身体验不同的东西，我也能够有多元的角度，所以公开评议不是唯一的管道。第三，今天对方辩友告诉我们，自我反思是要他领导的，可是我方否认这个观点。今天我们也是一样，今天我们透过旅行，我们透过新闻的刺激，我们也是能够自我反思的。因为自我反思的反思的意思是自我的思考，对自己自我反省和检讨，所以自我反思的意思才是这样子的。接下来我方继续阐述我方论点。今天对方辩友一直告诉我们，今天朝鲜缺乏公开评议，这是对的。今天我方也承认。今天朝鲜的确是这样子，可是今天我们看到希特勒例子，希特勒也是缺乏自我反思，他自己一个人钻牛角尖，自我反思也是一个负面的例子，所以今天我们待会儿自由辩都不会拿这样负面例子来互相交锋。今天我方想强调，今天我看到海豹被杀的例子，今天海豹被杀的时候有固然有评议，而是我看到是评议重要呢，还是猎人放下屠刀自己舍弃自己的利益才是最重要的。今天我们发现良心行为不断被批评的时候，还是自己发觉自己应该放下这个利益的时候比较重要，相信大家都有一个共识。谢谢。谢谢反方二辩，有请第一轮质询环节没有进行质询的正方一辩或正方二辩对反方二辩进行质询，答辩方只能作答，不能反问，而质询方有权在任何时候终止答辩方，时间为两分钟，有请。谢谢对方，你好。好，我们先达成确认一下几个概念问题。对方，你方觉得说一个人自我反思，他可以解决他自己认为有问题的地方，对不对？对对，有这个可能。好，那想请问一下，我认为说什么东西有问题，什么样的画面，什么样的局面才是好的发展，是要用什么来做标准？根本我方并不明白，就是今天人是不是以自我判断说哪一个觉得我觉得有问题，什么样的情况才叫好，我才往那个方向是自我反思。的确，这个可能对不对？我们通过别的事情来知道。好，接下来下一个问题来了。今天
希特勒本身他觉得说让德国国富民强就是最好的局面，所以他实施军政发动第二次战争。为什么这不是他自我反思的体现？是对没有，这是自我反思带来的反面教材。所以看得出自我反思更是对没有，我们不仅讨论反面教材没有问题，所以自我反思本身就是往这种方向去探讨，他更可能是往自己所认为的好发展不等同于社会所想要的好。而且没有，你反正说这种例子不应该探讨，对不对？是的，对没有？一方是认同说，只会有很多情况，自我反思发展的情况是负面的，所以一方要片面论证。是的，对没有？金融看到日这样的，所以一方是片面论证，达成共识，不应该用这种方式。再看下一个，一方认为说，这个纵使我们不能够有资讯的流通，你还可以用个人旅行的方式，对不对？是的，对没有？我方是这样认为。想请问有多少个人能够用个人旅行的方式来收集多元资讯呢？对没有，今天报纸是我每个人精神粮食。刚才报纸已经说过，若是没有公开评议，你报纸发动什么讯息都要受限制。告诉我多少个人可以用个人旅行来达到资讯的流通？对没有，我方并不交代不出，所以看对方没有交代不出，今天没有。今天如果你要一切可以达到这个，如果你更想要让人家只能用旅行这种方式来收集及资讯的话，那是资讯上多么大的受限制。再看下一个，对吧？您方认为说，凡事都可以靠自我反思解决，根本不是凡事，不是凡事，所以自我反思不能解决问题，再能解决吗？没有。谢谢双方辩手，接下来是对辩环节，双方三辩各持有2分钟的发言时间，以交替形式进行发言，辩手无权终止对方未完成之言论，一方发言时间完毕，另一方可继续发言，直至剩余时间完毕。有请正方三辩先发出公示。谢主席，请问对方，大家思考自我反思出来为什么方向都是一致的？邓同学，这时候我们就好奇了，如果你说个自我啊公开评议可以带来多元的消息的话，那想请问你，当时候日新说的布鲁诺做到大家公开评议结果被烧死，你方认为公开评议有解决问题吗？对方，请你再阐述你例子，我不是很明白。再请问了，今天大家自我反思后选择要发展工业还是觉得要提倡环保是比较好的呢？你说公开评议的东西是很多元的，可是布鲁诺当时提出日新说，就导致大家的攻击结果就被判烧死了。这时候请问你，公开评议是不是有不好的例子？对方，你这个例子就要告诉我们说，这个社会是不允许多元声音，所以是带对社会是更多伤害，才会导致它被烧死。所以对方，今天大家自我反思，选择发展工业还是选择提倡环保，你要交代吗？那同学不是不允许多元声音，而是当时社会只有那一把声。张同学，这不是缺乏公开，这就是公开评议的体现。对方，他一站出来讲话就被烧死，为什么不是没有公开评议的体现？张同学，是当时社会都认为这种东西是对的，这种东西是错的，所以邓同学，这时候公开评议是导致这种结果。所以想请问你了，公开评议有坏的地方，做法只有坏的地方，所以为什么应该谈坏的事情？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就是在这样缺乏多元声音的社会，你一站出来就被人家就会被人家烧死等等这样可能性，这种迫害他人少数人权益，所以我方认为对社会伤害更大。所以对方，你不敢交代今天选择公益还是提倡环保，是你也知道今天大家思考自我反思出来结果会不一样，是不是当时社会缺乏自我反思，无法接受另外一把声音？然后请问你，这时候自我缺乏自我反思对社会伤害不是更大吗？对方，请问了，今天选择环保还是选择工业发展，你要交代吗？回答不如的问题。对方，所以你不敢回答。所以我们今天可以看到，在面对选择的时候，各个人做出自我反思，会导致结果不一样。所以不会像对方所谓的一定往好的方向，可能是往他自己觉得好，但是对社会是不利的方向发展。谢谢。不一定，因为公开评议都会带来不好的情况，所以不应该用不好的情况来论证立场。想请问你了，如果你说自己做反思会导致不好的立场的话，想请问你，为什么邓小平突然就会改革开放？对方。今天我们就要讨论缺乏公开评议会导致什么不好的伤害，对方为什么什么负面例子都不敢谈，这样讲讨论伤害。那当时候想请问你的，当时候是什么事情导致邓小平突然间改革开放？有任何的公开评议提醒他吗？对方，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对方今天可以看到负面例子我们要拿来谈，因为这样我们才可以看到缺乏他社会伤害更大。对，当时候如果邓小平如果没有自我反思，让中国改革开放了，中国不会有现在。啊，回答对方邓小平的例子，就是他可以，就是中国人可以开始看到各个国家实行民主，有这种公开评议的情况，他们才会选择去改变。想请问对方的，今天自我反思，以自己的视觉，比公开评议多方面探讨，为什么？
缺乏全面探讨，伤害不是更大。对，邓小平看到民主，可是不是公开提带来的，是看到民主带来的。对方其他国家谴责他要开放这种多元声音，为什么不是公开民意？当时谁谴责中国？对方各个国家，美国等等。你方要论证这一点，我方质疑的。想请问你呢，如果说靠自己本位出发就无法带来好的效果的话，为什么黑人的反抗声音一直都有？为什么到了林肯出现了才会解放黑奴？所以我可以看到，那当时民主声音起来啊，开始有多元声音，为什么不是公开民意？对，为什么会？所以这是我方就质疑的，为什么黑人一直都有反抗，一直都有出声，可是为什么到了林肯的时候，他才愿意解放黑奴呢？是不是告诉我们说，因为林肯自己看到黑人被欺压，觉得这个事情是非常不公平的，所以他才开始放下了成见，开始认为黑人应该被解放了。这时候，对方同学整个论证底下说，自我反思靠自己本位出发是不可。谢谢，谢谢，谢谢双方辩友。有请正方三辩针对刚刚国论环节的交锋内容作出小结，时间为两分钟，有请。谢局，大家好。今天对方提出了几个例子，比如日新说的例子，我方就说这种例子恰恰证明了在那个社会里面是缺乏公开评议体现。为什么我方说它是缺乏公开评议？这个一个人站起来与大家声音不同这样子站起来过，还会被人家所打压，这难道不是缺乏多元声音的一种体现吗？在这种社会情况下，不允许公开评议，让这些少数人的声音无法放在一个公开的平台上比较，这种情况为什么是我们社会要的情况？当社会缺乏公开评议的时候，看不到这些少数人的利益，我们无法通过公开平台看到社会的全貌，这种情况下就导致缺乏公开评议，伤害更大。第二，我方刚才问对方的问题，环保和工业例子，其实要告诉大家是，每一个人讨自我反思出来结果不一定一样。自我反思，你自以为对社会好也好，也不一定说是对社会真正的好。就比如说，今天主张环保的人，我觉得环保社会最应该主张环保，但是就漠视了这些工业化的权利。就像对方刚才希特勒的例子，我觉得国泰民强就是应该要让我对我国家、我对人民最好的，但是这样子侵犯了别人的权益，所以只是单靠自我反思，自以为对社会好，但是未必是对社会真正的好。所以对方等下不要拿来偷换概念。接下来我们可以看到，为什么社会缺乏自我角度看待问题，会比缺乏公开评议多方面讨论伤害更大？因为今天我们人如果只是以自己的角度去探讨问题，就会缺乏凝聚力。比如说面对消费税等等问题，不同人有不同的见解，这样可能导致人民更难去凝聚自己的力量去对抗这些消费税。只有通过公开评议的情况，在一个公开上的平台拿来讨论，看权衡它的利弊，比起只有自我反思，自己知道怎么样才是最好，我们觉得在公开的平台上讨论，才能让人民的力量。谢谢正方三辩。有请反方三辩针对刚刚国论环节的交锋内容作出小结，时间为两分钟，有请。谢主席，各位好。对方同学告诉我们说，公开评议一定是多元的角度，可是看布罗的例子，他不是没有公开评议，而是公开评议的声音只有一把而已。对方同学，这时候公开评议未必带来多元的角度思考的，所以对方同学整个多元角度思考这个东西是不能成立的。再来，对方同学说为社会好的话，公开评议一定会为社会好的话，布罗的例子就说明了，即便公开评议带出来的结果也未必是为社会好的。所以当自我反思和公开评议都可缺乏自我反思，当公开评议或者是自我反思都可能带来坏的情况底下，不放不谈坏的情况。即便邓同学告诉我们最大的东西是什么，因为自我反思本身是从自己本位出发的，因为每个人的思考角度都不同。可是各位，为什么林肯当时候会突然间觉得解放黑人是非常需要的？如果他自我反思过后，应该是说他应该继续欺压黑人，让欺压黑人的事情更加严重的。可是为什么林肯没有？因为林肯自己自我反思的知道欺压黑人是不正确的。再来，如果邓同学告诉我说是当时的社会很多声音来导致林肯解放黑人，方说不对，因为黑人的声音一直以来都有的，为什么只有到林肯出现的时候，他才愿意改变，放下自己对黑人的那种成见，才让黑人开始被解放呢？由此可见，邓同学整个立场当中告诉我们，
自我反思是重视自己的这个方向是不正确的。各位，我们说缺乏自我反思可怕的地方在哪里？自我反思可怕的地方在于，你一直以来缺乏自我反思，你就会不断有缺乏公开批评、缺乏公开评议的坏处是可以被其他的事情给弥补的。比方说，你方缺乏公开评议，但是我们可以用新闻，我们可以用很多其他管道来让我们了解这件事情的真相，然后让我们自己本身去反思、去反省，到底我们支持的东西对不对？谢谢。谢谢反方三辩。现在终于到了万众期盼的自由辩论环节，双方各持有四分钟发言时间，每位辩手的发言次序、时间和次数不受限制，以交替形式进行发言。辩手无权终止对方未完成之言论，一方发言时间完毕后，另一方可继续发言，直至剩余时间完毕。究竟哪一方更能捍卫自己的立场呢？让我们看看双方辩手如何诠释他们的攻防战。有请正方先发出攻势。请教对方，自我反思以自我片面看待问题，公开评议多角度全面探讨课题，缺乏自我反思为何伤害人党？这是我完全好奇的，为什么面对那么多公开评议，虐杀海报的事情依然高居不下？所以对方今天他认为说虐杀海报的人是那么局部看待问题，还是一方觉得说这公开评议没有解决所有问题，所以没有公开评议也无所谓？不是，对方没有，这是因为他们没有自我反思，所以猎人没有办法割舍，让自己经历消费者无法割舍自己对海报皮革的要求，所以问题才会持续扩大。按照对方说，自我反思必定要割舍自己的利益，难道伊斯兰教徒就觉得不要信神，或者是不要根据神的意思推行伊斯兰教法是最好的选择，对不对？但是就告诉你，自我反思能够让你割舍自己的利益，所以海报事情才能够被解决。必然，这自我反思是往这更定好的方向发展。刚才已经达成共识，无论是割舍海、割海报，还是伊斯兰教，同样都情况，它可能是推行一刑法的情况是，如果当中是我们说缺乏自我反思，严重会更严重。我们知道呢，请问你，您方在什么情况下认为一个人是有自我反思的？对方他会朝自己觉得好的方向前进。换而言之，比如说伊斯兰教徒觉得神的意志比较重要，依照神的意志有哪里不好，从伊斯兰教徒的角度出发的话，所以对方没有见过希特勒，他思考过，他觉得要杀更多的犹太人，这是自我反思还是止步悔改？对方希特勒觉得他应该国泰民强，保护他自己人民权益，为什么对他来说是不好的呢？对方没有，我方问你的是，就为什么这一个希特勒他想了，他再杀更多人，这是死不悔改，是在自我反思的意见。就是自我反思，就是说啊，应该好的往这个方向走。所以以回教党推行一刑法，希特勒发动第二次世界大战，总体来看不是因为一个原因，缺乏公开评议，这很可能。你方如何知道希特勒有自我反思？对方，我刚才已经提出标准，走向自己觉得好的方向发展。换言之，自己觉得方向发展，那么片面的话，对比起公开评议讨论声浪，到底应不应该杀犹太人的这个讨论，或允许那样的社会的话，为什么不能制止希特勒的杀犹太人的举动？对方没有不对，这是因为他没有反思，他没有反思每一个人都是平等的，所以他才会发动第二次世界大战。缺乏自我反思导致这种事情，所以对方没有起标准，两者混为一谈。所以嘛，缺乏公开评议会让人们片面看待问题，更难找出社会所需要的突破，伤害更大。哎，不对，对方没有。今天我方要请问你了，今天中国毒奶粉和台湾地沟油证明了人类缺乏自我反思呢，还是缺乏公开评议？缺乏公开评议，设立一个制度完美的制衡界，犯错人，请问对方为什么公开评议不能设制度去制衡界人民巨大的力量？对方没有，在公开评议之下，毒奶粉下架，可是又有塑化剂，又有假鸡蛋这种食品安全监管的问题，所以对方没有，在公开评议如何根治问题？所以为什么不是没有好的制度，没有好把所有资讯公开，所以他们才有机可乘，制造这么多假象？为什么制度是你公开评议底下带来的成绩？对方今天当没有公开评议这个平台，让大家知道有毒奶粉事件，这样在毒奶粉事件怎样解决？对方没有，当你的孩子吃了毒奶粉过后，你发现你孩子身体这样有问题，这种亲身经历也可以知道问题。所以看到吗？缺乏公开评议的情况底下，只有知道自己毒奶粉死了过后还知道这个奶粉有毒，这样子的情况是您方要的吗？总结错误，今天对方没有试图通过干饭店坚持自我反思，商家放弃自己的利益之后，食品安全问题才能够根绝。对方王方还没有总结，我方是说，如果你发现自己孩子吃了毒奶粉不公告事件的话，其他人觉得这奶粉其实依然很好，我孩子还没有死，请问你将凝聚大的力量推翻这个吃毒奶粉播放毒奶粉的公司呢？对方没有接，你看新闻，你看这种上网，你可以知道消息来源不一定是公开评议。第一点，第二点的问题就在于，接你公开评议可以导致一个制度，可是你没办法根治问题，因为这些商人把这个经济利益置于这个健康
消费者健康与不过自心态没有感觉，没有自我反思，这个问题不会根绝。所以本身如果一个国家觉得说他所有的资讯都应该由他来控制，没有公开民意，所以他觉得说这种毒奶粉事件对他国家的政党本身利益不大，不给他播出来，这样的情况下人们怎么知道这个毒奶粉有？说即便有了一个完整的法律，他们还是有办法钻法律走漏洞的，像陈伟的，这就是自我反思底下会带来的结果。像陈伟，你为什么不是伤害更大？对方，你只是说法律不够完善，行使要人用去监督法律内有漏洞。反观我们还有问题，正是因为我们能够公开民意，把资讯分散给大家，凝聚大力量一起去推翻社会不公的事件，并且要公开民意，凝聚舆论推翻。对方并没有否认公开民意的重要性，但是如果商家没有自我反思，没有放下自己的利益，中国毒奶粉解决了，黑心食品还是会继续发生的。所以他自我反思过后也可以追求利益嘛？他请教对方，自我反思受到族群文化的牵引，为何更能跳出固有思维，减少偏见呢？所以总结一句，只有自我反思才可以根治问题。只是以这个法律去硬性规定的话，他们还会想办法钻法律漏洞。所以对方，我请教你，既然印尼烧巴问题不断的发生的时候，而马来西亚人在指着印尼烧巴去骂了自己同事长焚烧垃圾，就请教你，自我反思还是公开民意可以解决问题？对方，所以今天根治不是因为你有自我反思，而是因为我们有这个平台，让大家知道有这样的情况，才可以一起去凝聚力量谴责他。对方，不要偷换概念。好，对方，有这样的平台，今天马来西亚、新加坡还有泰国都公开民意的时候，您方为什么还是觉得？印尼烧巴事件继续发生了，因为印尼本身觉得说它经济力大于重要的环保因素，所以往这个方向自我反思，发展的烧更多巴，不能改变来更大政治问题。反观要不要灭穆斯林，如果我们总认为穆斯林有国政撑腰，所以我们不排斥所谓伊斯兰教，为何对国家就解决宗教纠纷更好？东同学，那个是错的方向，他往错的方向继续走的话，为什么叫做自我反思？对方怎么样去做方向，怎么样对的方向，这个为什么不是社会讨论出来的结果？反观你只是看到烧巴就骂印尼只是烧巴，不顾环境，有没有想过他的经济利益？所以对方辩友为了自己经济利益而选择继续烧巴，说您方认为这叫反思吗？所以对方会坚定自己的角度，看待你觉得印尼错，有没有考虑过印尼的苦衷？很简单，你方说要有平台，可是为什么有的平台根本还不能崩溃，还是依然失败告终呢？所以您方觉得没有平台的时候，更能够达到两个双赢局面。对方辩友，我方不是说没有平台可以达到双赢，对我方是说，只有我们双方互相自我反思，我们割舍了自己的利益，为了这个环境的利益割舍自己利益，才可以达到解决环境问题的这个根本。对方等等，那个是您方个人的想法，觉得环保比较重要，为什么我觉得经济比较重要的人却是错的？对，所以您方的评论当中也是一样的，为什么有评论有的平台，大家还是认为不愿意割舍自己的利益呢？所以何者更适合社会所需，我们需要通过这平台来去探讨才能做到。再看下一个问题，对方，今天我们要让宗教之间互相纠纷解决，是不是应该更多平台让大家达成胜诉？对，哥本哈根这样大的平台还是无法让大家割舍自己本身的利益，所以平台的平台也未必有效的。反之，如果他放大各国愿意放下自己本身的自本位主义，放下利益的话，哥本哈根峰会会不会成功？对方接慢不代表他没有再讨论。想请问了，今天活在总是认为穆斯林有政府撑腰视角，会忽然放下种族偏见？对方，我方并不明白你说什么，只是因为我看到公开评议，您方有说有多元角度出现，那多元角度出现之后，您方怎么认为它是综合？难道不会越演越烈的示威激烈吗？对方，大家可以选择中的方案。好，今天中国毒奶粉的事件，我们可以看到了公开评议即使出现了，只是解决了问题的形式，并没有根治问题。所以接下来大家还是要继续承受这食品安全问题的这个压力吗？此外，对方辩友还没有论证他如何告诉我们公开评议，我们拿到多元角度之后，如何综合向一个统一方向出发。况且对方就告诉我们，有公开平台就可以完全综合意见，可是有了公开平台给你，根本还不问为什么依然失败告终，你们要交代的。我们今天看到印尼烧巴案件就是一个非常明显的例子，面对众多的公开评议，他们印尼政府还是认为利益比较重要的时候是没有做法的。谢谢双方辩友，经过一场枪林弹雨后，让我们看看反方四辩如何针对他们的立场做出总结，时间为4分钟，有请。谢谢主席，
其实今天对方辩友最大问题在于哪里？对方辩友今天对方辩友最大问题在于他方不了解什么叫自我反思。他方今天的质疑，对自我反思最大的质疑也是在于，今天为什么您方反思了就一定会有好的结果？我问我方很好奇，今天到底是怎样去判断一个人有没有自我反思？今天如果说今天希特勒反思了，想了做了个决定，他要杀更多的犹太人，我们会说这个人洗心革面，这个人反思了吗？如果今天一个小偷他反思了，继续偷东西，我们会说这个小偷他反思了吗？没有，为什么？因为我们看不清一个人的头脑里面想什么。我们唯一一个可以判断一个人有没有进行反思的标准，就在于今天他所做的事情是不是跟以前他的过去的行为不一样，这样子我们才可以证明这个事才是反思的过程，才是改正。如果没有这不一样的话，那么我们觉得我们不用反思来形容是希特勒，来形容这个人，我们只能用他食不悔改、执迷不悟来形容这些人。所以对方朋友，请不要再把执迷不悟、食不悔改跟自我反思混为一谈了。接下来我们再看对方辩友的整个论点，其实是告诉我们今天公开评议之下可以提供一个平台，可以使各种意见综合。他方在批评这个自我反思的时候，他方是在批评的，他方是说今天你自我反思你是从个人利益出发，所以你没办法得到一个好的结果，公开评议就可以。可是对方辩友从来从头到尾都没有告诉我们，为什么今天在公开评议的平台之上，我们就突然之间可以割舍自己的利益。因为每一个人在公开评议的平台上发言，都是根据自己的利益来发表意见。如果你的意见是根据自己利益的话，为什么去到公开评议说突然之间我们的利益可以被妥合？对方辩友从来没有论证这一点。反之，今天自我反思是怎样的情况？今天自我反思就是在于，今天你意识到有人的利益跟你不一样，有人的立场跟你不同。这个时候你反思。你的利益是不是社会的最高利益？你的想法是不是全整个社会是不是跟社会的趋向一样？所以你进行思考，进行反思，我是不是做错了？我是不是想错了？我的想法哪里是不是有一个问题？所以这个时候你去检讨你自己，再根据这个检讨的结果，你再做一个取舍。这个时候我们才会说反思嘛。比方说，今天说印尼的问题，对方辩友经常说的，印尼的农民也很辛苦，我方也了解。我们不是说我们应该苛责印尼的农民跟政府，只是就是，如果是公开评议的情况之下，只是一个国新马泰三个国家在批评印尼政府，在批评印尼农民。可是我们从来就没有自我反思，没有去想，我们可不可以派我们的消防队员过去没有？我们可不可以给予一些实际上的援助去解决这个问题？所以只有自我反思，再 让我们去割舍我们自己的利益，去跟对其他的利益做衡量的比较之下，我们才可以做到这一点。当然我方也是说今天自我反思之下一定会解决问题，同理林方也不可能告诉我们今天公开评议之下一定可以解决这个问题，因为理由很简单，今天公开评价也可以导致坏的结果，自我反思也可能导致牛角尖。就像林方所说，就像我方刚才所提的布鲁诺例子，公开评议之下因为你的学说跟我不一样，我就反对你，我把你杀死。在美国攻打伊拉克的例子，在公开评议之下，美国大社会大众的主流意见是赞成美国应该攻打伊拉克，可是这个也是一个错误，这也是一个错的例子。同理，所以以错的例子来衡量今天辩题没有用，因为我们说缺乏公开反思跟缺乏公开评议跟缺乏自我反思对社会伤害更大。如果你只是拿公开评议可能导致坏的结果跟自我反思可能带来坏的结果来论证今天辩题的话，其实没有效果。反正我们应该看，但是公开评议还是自我反思可以让我们把自己的利益割下，为了社会更大的利益向前迈进。谢谢。谢谢反方四辩，接下来有请正方四辩做出总结性的陈述，时间为四分钟，有请。谢谢大家好。对方追问了我们好几次，你怎样看一个人到底有没有成功自我反思？最后对方已经交代了结论，他的结论就是和过去不一样。那我方很好奇，为什么和过去不一样就直接等同于一个人自我反思了？那么我假设我要求奥巴马自我反思，那他跟过去不一样，他是要从民主转去共产。所以换而言之，他自我反思结果他不会是去跟过去不一样。那么我们觉得这个世界的好人，如果按照对方的想象空间他全部的自我反思的话，那么好人全部变坏人，坏人全部变好人。换而言之，我们可以看到自我反思的是你从自己的经验背景总结出一个你觉得好的结果，然后你反思自己有什么达到目标。
所以说我们相信自我反思有好处的存在，那就是什么？你的人，你会对自己有要求，你会一步一步迈进前进，但是是你自己觉得好。所以今天探讨课题不是自己，而是社会。因此我们还说，自己的好不代表社会好，就如自己的解药不代表可能是人家毒药这一般。所以今天对方觉得自我反思最大的好处是什么？我可以割舍自己的利益，因此让他人不要受害，或者让社会不要受害。但是我刚想告诉大家说，其实你今天让割舍自己的利益方法不只有一个。我们可以接受一个人可能不会那么觉得自己一直以来都对，可能不会主动去思考自己有没有犯下错误。但是我们也可以看到，当一个人利益被侵害的时候，比如说我们在社会中华人，你说要推马云，只推马云，我们利益受侵害了。我们受利益受伤，我们自然反应的反抗，依然可以让他人醒悟到其实有这个群体的存在。换言之，今天对方告诉我们说，其实你要人醒悟，要割舍利益，不单纯属于自我反思。更何况，当你前进的方向是自我觉得好的话，为什么你反思的结果必定是割舍利益？这个是对方从头到尾结果没有交代的。换言之，今天我们可以看到社会的伤害会是什么？我们可以看到社会伤害画面的结果，最终可以看到最严重的是冲突的发生。那我们来退一步看，冲突为什么会发生？你们会觉得一个人无缘无故会站起来拿刀砍人家，在冒着自己会被砍死的风险吗？必然不会。只有某些情况下违背了社会的平衡，那就是一个人利益受侵害，在剥夺他人的利益。换言之，对方告诉我们所谓的恐惧要根治的方式，从来就不是靠自我反思。为什么？哪怕我假设你们每个人心中都是善良的都好了，你想一下，你在过年的时候你当官，你收几块钱红包，请问这要有贪污还是没贪污？我们不知道。所以我们说，哪怕每个人心存善念都好，你的标准都是不一致，你要我如何相信你的自我反思推出来的标准是可以被信赖，而且被大家所依据带出来的安全感的根治？换言之，你哪怕要根治的话，我们最能够相信什么？大家讨论出来的制度。你讨论出来的制度是大家最能够接受，我不能说180包你满意，但是至少你的利益不受侵害，这才是制度的保障。换言之，我们今天不允许公开评议的出现的话，你就缺乏了这个制度。缺乏了制度，你想做什么就做什么，我哪怕侵害了人的利益，那你也不能告我，因为什么？你没有制度保护我。换言之，对方今天推到最后告诉我们说，其实我们比如说印尼沙巴顿的例子，你可能要割下自己的利益的取舍，但是我们说这不真正是您方自己心中想向我要求某一个人利益的牺牲吗？好，就算我要牺牲也好，牺牲多少？牺牲我要捐多少钱给印尼，我要捐多少科技给印尼，为什么不是依然是公开评议讨论出来的结果？对方可能说这个伤害不大，不对，这个真正是我们要讨论出来的，实际上社会可操作的东西。因此我们在讨论每个细节、每个步骤，资金要给多少，资源给多少。因此我们看到社会的存在，我们要的是管理，管理资源的分配，避免任何少数人被剥削，保障大部分人的利益，才是我们社会所需求的追求。谢谢。谢谢正方四辩，也谢谢双方辩友的实力和专业性，为我们带来了一场精彩的比赛。这场比赛就到这里告一段落了。究竟何者更能赢得评审的青睐呢？让我们拭目以待。现在有请评审们投下印象票、分数票及最佳辩手，请评审们务必在印象票上写下姓名，谢谢。首先，我将为大家公布印象票的成绩。陈静辉先生投给了正方，黄传龙先生投给了正方，胡凯杰先生也投给了正方。总结一下的成绩，正方目前以3-0暂时领先。接下来将由评审进行点评。由于需控制赛事时间，每位评审各拥有3分钟。时间结束后，将以响铃做提示，有请评审到前座来。第三分钟，我尽量哈。第一，我觉得今天辩题没有核心在讨论公开评议这件事情，我觉得双方在讨论的事情是，到底自我反思对社会的发展是利大于弊还是弊大于利这件事情，因为双方根本没有对公开评议这件事情进行很深入的探讨。正方只是一味的在攻击，自我反思越多，有其风险性，对社会伤害更大。不是告诉我们缺乏了这件事情对伤害未必很大 ，OK？ 反方反而站在很多手的情况底下去论证自我反思，
也有好的情况，我们今天完全不谈那个所谓的坏的例子，比如斯特这些例子。所以我觉得双方纯属在讨论自我反思这件事情，利大于弊。所以我觉得正方的攻击有效，反方的手之上没有做到很好的防卫，所以我觉得我的印象是要判给正方。至于正方的公开评议，我觉得有点想当然你们花太少的篇幅去论证公开评议，一旦缺少，对社会的影响会更大的。你以为我们只要因为有媒体的监督，只要在平台之上都能够带来社会的警觉或者社会会发展？我觉得反方缺乏了攻击正方这一点。你们很多时候在当一个守门员，如果你要攻破这一点，就要比正方用一样的力道来攻击。你的自我反思是有坏处，其坏处的。你们很努力在告诉大家，我们今天不需要去找自我反思的极端的例子。可是你没有告诉我们，如果公开评议一旦去到极端的情况，或者公开评议有其缺失的时候，这件事情对伤害也社会伤害也是很大的。什么叫做橱窗民主？就是假的公开讨论，可是其实形式之上只是让你似乎有讨论，结果还是一样的。什么叫多数的暴力？就是尝试有公开的讨论，可是多数的人掌控少数人的命运，这是多数的暴力。所以在公开评议之上，也未必像正方所说的相当然而世界必然走向美好，因为只要有讨论就是好的这件事情。所以我觉得这场评决刚才有点模棱两可，因为我觉得反方其实要论证一个人或者一个社会去自我醒觉这件事情是非常难的。因为公开评决是我们肉眼可以看到一个舞台就在那边讨论，可是你要去论证一个人在思想之上或者一个国家的政策改变之上能够做到自我反思，这一个论证的力度是非常难的，我自己觉得。可是我觉得反方今天在做这件事情之上，其实花了更多的例子，比正方更加努力在刻画，而且有刻画得到。比如他举海报的例子，比如他举很多印尼烧发这些例子，有形象化的告诉我，你公开评议再多，这群人如果死无执迷不悟，他自我反思的程度不够高的话，社会的伤害是很大的。所以我会觉得正方的攻击有效，反方的防守无效。虽然反方在刻画及论证自我反思的程度上比正方做得好，整体而言我把我的印象票判给正方。同学结束，谢谢。太客气了，你平常问短我不习惯。这题就好像金伟所说的，我觉得很可惜，因为这一题有一个队伍有来跟我讨论这个辩题，然后我们讨论的相当深入，相当相当的深入。讨论的过程之中也面对到几个这个难度。第一个就是我们讨论完过后，我们发现到你怎么谈都好，你只能够说出那是伤害，你怎么论证那个伤害更大，这是双方今天都没有谈的东西。然后正方一直尝试，就是好像金伟所说想当然然后我觉得正方很对不起，你们打辩论的层次很低。我觉得为什么呢？从二辩那边打，你要切割什么他律跟自律，打压跟反思这一块，这一块不是主要的东西。大专辩论不要去打那种字眼的东西除非很大很大的差别。这一题是要很高很宏观的来看。第一个问题，这个辩题会设立出来，一定是它有它对立统一矛盾的地方，然后我们把它扯到极端去让你们去辩。所以当今天你要讨论自我这个公开评议还有这个自我反思的情况，我问你，封建制度可以谈吗？封建制度有公开评议吗？它没有这个公开评议的情况下，如果反方来谈的话，你认为你会占便宜吗？你不会占便宜。所以我们应该从有这个议会甚至公开评议的空间那个时空之下来开展来谈才会好看。所以今天你们谈的东西对不起，虽然反方有举出烧巴海报你不觉得那个例子还有更高一点的例子吗？我们还有很多很高的例子。我举个例子比如说自我反思这个我不是一个人，它可以是一个群体，就好像反方所说的，它可以是几个人，一个利益团体。今天马来西亚的这个情况是不是巫统这个政治集团领导的政府没有自我反思？可以啊，你可以这样说啊，对吧？新加坡今天，新加坡河有一个笑话放个鱼钩下去没有钓到鱼的，虽然很多鱼，为什么？梁志强就说这个笑话因为他们的鱼不敢开口。说什么讽刺什么？新加坡人不敢公开评议
那这个东西从李光耀时代哦，亲党啊，亲自己的这个同志啊，打压那个啊。你最近李光耀过世，我看到很多相关反对的文章出来。新加坡今天这个情况是不是这个人民选出来的政府六反思？而这样的情况哦，对这个社会的伤害是什么？对他有经济发展，他有民主自由吗？橱窗的吗？为什么不谈这种高的东西？对不对？你们谈到一个最高的就是希特勒而已，啊！而且我最担心的是正方竟然去朝鲜出来谈。这个如果反方被利用的话，就是你们的战场。因为二辩开始说的时候，我就摸不着头脑，为什么不谈坏的例子？今天谈的是伤害嘛，对不对？所以你伤心的爱情故事不谈分手会伤心吗？对不对？所以我觉得你们在这一边就那个方向是错了，一直到自由辩论的时候才把它抓回来。哦，所以我们觉得那个反手无效。你们一开始开篇尝试做的东西就是，你正反公开议论做的东西我做得到。你们尝试讲这个东西，你们花很多篇幅去。第一个，我去旅行我也是可以啊，啊，我看报纸也是可以啊，我看书也是可以啊。你们尝试做这样的东西，啊，虽然有尝试，不过我觉得对你们的整个论证，你们今天是要论证那个东西，你尝试只是抵御一些东西，对不起，这个层次也很低，啊，你们没有论证这些东西，双方都有这个问题，所以我觉得，当然自由辩论是好看的，因为你们有交锋，你们有交锋，你们直接就谈希特勒，双方就交锋了，好，但是我觉得这个点哦，到最后是给反方抢回去的，因为他最后就是因为他没有反思才导致二战，从这一句话过后就没有人谈 ，OK， 然后很多东西其实是在争来争去，争来争去，并不是啊谁有压倒性的把谁给打倒，但是我觉得在前半场的时候，那个关键点出现在哪里？出现在正反的场边，我觉得正反三边就做了一个很重要的东西，就是首先点出了不谈负面的例子谈什么。对了，这个方向就对了，把整个方向都确定了。还有一个就是，你们至少可以说出反思的这一个局限性，啊，到后面都很贯彻，所以相对来说，层次虽然不是很高，但是至少在论证的过程之中，正方做的稍微比反方好一点，啊，但是我极强的是双方的总结都非常好，啊，总结得非常好，因为我觉得在那一刻我已经被反方的总结给扯过去了，哪里知道正方的总结更得我心。所以最后一个人投了给政府，好，谢谢。其实这一题我早上的时候，有评过同样一个题目，我不懂是辩手的问题呢，还是这个题目本质上让到双方在讨论的时候都是很表面的。其实在早上的时候也是跟你们一样，我是认为在很多场上你们在讨论着同一个题目，同一个课题，同一个例子，可是你们的交锋是很弱的，你们并没有任何一方很清晰很强烈的将你们的那一个优势或者是你们的论述抢过来。怎么说，在最关键的答案里面，你们有谈负面的例子，当然正方这边讲为什么不会谈负面例子，一定谈缺乏吗？可是其实反方告诉你们的是什么，反方告诉你们的是，你们怎么可以讲话啊，那个自我反思是负面的。如果自我反思是负面的话，这样子你们的那个公开评议也是负面啊。他们讲的负面是这个，不是讲缺乏是负面不可以谈。他们讲的是那一个自我反思本身不应该谈负面的。可是你们就讲自己的评论，对，进而下一层，这样到底是这个负面的东西可不可以谈？我是觉得你们只是丢例子来论述，而且那个例子当中弄得很模糊。反方马上跟你们讲。你的自己的那一个公开评也可以是很负面的，他就举了个新说的那个例子，可是你们举这个东西是不是给对方这边用那个诠释来诠释过来？跟你讲，当时候就是因为缺乏了公开评多元角度的那种交流，所以他一讲话就被消失了，这个东西就变得模糊了，你们的优势就不在了。为什么？因为你们没有继续进攻下一层，你们知道这边就给他扯走了。所以看到吗？我觉得是你们有共同讨论同一个例子，或者共同在讨论的反驳，可是你们没有交锋，你们的那个很多东西就是啊，而且也是你们双方论证自己什么是自我反思，你们论证负面这一块东西的时候，这个利益归谁的时候，你们很多时候就反攻去了，就好像反方讲，
自我反思一定是坏的吗？坏的还叫自我反思呢？你们只是抛一个问题来问，可是你们没有给答案的。正方也是一样，正方讲我们是个人角度啊，我们是多元角度啊，这样为什么多元角度一定是好的呢？没有讲，你们只是以反问的方式，双方丢反问吧。为什么多头一定是坏的？为什么多一个人那个自我要反思吗？反思的话一定坏的呢？没有人告诉我们一个很缺失的答案。到了总结，其实总结来讲，他有提出一个东西，叫做不一样。其实这个不一样这个答案，其实也给正方反驳了。我觉得这个不一样这个东西，是因为你的论述的包装不足。早上那一场的时候，很多评审就是因为他总结的时候，他就是花了一分钟多时间，用不同的理论跟你包装什么叫自我反思，自我反思为什么一定是带来好这块东西，结果那个票给过不了。你们今天有讲，可是不足。不足以让我们告诉我们的做法是一定是好，而且这个也是一样，你们的那种就是那种多元角度声音这种东西，你们也是很理所当然的跟我们讲，它就是一个好的东西，你们也没有下足功夫去论述，包括你们讲那种制度，我觉得制度建立的法律建立是一个很好的 point， 可是其实你们也没有论述，你们直接讲是公开评议就会带来教育，就会带来那种制度法律，中间为什么带来是不懂的，就像刚才那个海杰跟我们讲的。自我反思也可以是一个团体、一个国家机制的自我反思，分分钟这种东西也可以带来很多法律啊的改变跟改革的。可是你们没有论述，你们只是很理所当然这样跟我们，所以我觉得这场当中你们只是各说各话罢了，很多层面上都是处于这样子的阶段。所以，而且我其实觉得，应将票开三比零，并不能够反映这一个场次的那个优势。其实我觉得这场很接近。我分分钟我的那个决选票也一人一票吧，当然是非一票子，一人一票我觉得我会这样子做了，分数票就不懂了啊，分数票就更安甜蜜，这样子谢谢。接下来我将公布分数票的成绩，评审顺序不分先后，第一张的票数是正方269分，反方255分，由正方得一票。第二张的票数是正方375分，反方335分，由正方再得一票。第三张票的票数是正方280分，反方254分，由正方得一票。总结分数票成绩，正方以3-0领先。最后，我将公布总结票的成绩，评审顺序不分先后，第一张票投给了反方，第二张票投给了反方，第三张票投给了反方。总结票成绩，反方以3-0领先。现在，我将宣布此次比赛三轮投票的最终结果，本场赛事由正方以6-3获得胜利，恭喜！最后，我将公布本场最佳辩手，本场的最佳辩手是正方四辩郑传恒。感谢双方辩手，也感谢劳苦功高的评审们，更感谢大家抽空观赏今天的比赛。此外，特别鸣谢都电视主要冠名赞助八珠八侠五轮社及钻石赞助八珠八侠 AXTI 咨询公司，谢谢。